放屁声整蛊媳妇儿，该吃呀，睡觉呀。你演戏，我等会儿演戏，看我自己。啊，我演戏。纷争开始了。哎呀，手的。你放屁呀！那除了我还有人吗？你不是我是吃了东西的吗？你可管有点素质。你吃你的，你要鼻子捏了该吃你的，吃你的。滚！你跟你说吃东西，你扔啥？你可把放出去，搁外边放，非得搁别外边放，我这也是扔啥？干嘛我是干东西了？我不是怕你闻见吗？我撅了屁股我掀开门，你怕我闻见了，你还搁这放？你不是上门上放呢？等你说吃了东西，你得饭吃还叫人吃不叫？吃啊，我不愿意吃。我咋吃呀？你可管注意点。有！哎，快！拿鸡腿，再拿个裤子，快！你搁裤子里边了吗？可能是的吧。你可也丢人呀！快点，拿吃。再拿个裤子，转过啊。哎呦娘！娘！哎娘！哎呦娘！娘！哎娘！你说吧，你真大的人了，你管饿裤子，你可管注意点耶！我也不是故意的。你不是故意这个吃啥？哎呀！哎呦！那你吃呀？吃不够啊！我吃的多呀！你的擦不干净了呢。哎呦我的妈！吃啊！你吃屎吗？你这大的人了！我吃啊！可别学呀！以后你别给我洗个屋了，我你。所以转那个。我呀！